敬爱的泰顺德导师好，全球昌马家人大家好，以及正在观看这个视频的有缘朋友你们好。那今天是 Megan 参加由台北天文文化所举办的因为爱幸福美满随之到来108天的活动的第八天。那今天呢 Megan 所抽到的卡牌呢，原来富有可以很简单的卡牌，主题是说你准备好了吗？那内容是说到呢，机会还没来时，先不必懊恼，赶快利用时间充实能力和实力，最忌讳空口说大话，因为当难得的机会来临时，却因为自己平时不努力，反而无法即刻把握，这才是令人懊悔的。泰顺的导师，那这张卡牌呢？老师要告诉 Megan 的是，我学到领悟到的是，有时想无时，莫待有时想有时。那就是说在太平天国的时候呢，就要好好的，真的赶快的去行功立德，赶快的去完成我们的愿力啊，赶快的去修补足我们的能量。那当真的是有什么事情发生的时候呢，我们至少还有这个筹码去去化解掉我们人生中生活中的这个问题啊，就避过了这个一劫。那接下来呢就是这个丰盛的观，今天所抽到的卡牌是肯定自己。那内容是说到呢，在任何时间点要住光明面去肯定自己，绝对不要怀疑自己，当认为自己无力解决的时候，就勇敢面对，并肯定自己有能力接受挑战，将心门打开，懂得合于天心，就会得到天地的祝福。太顺的导师，那这张呢 Megan 所领悟到的这张就是啊，导师在书中有告诉我们说要懂得转念，就是所人生中每天生活中所遇到的问题，要懂得利用转念。其实转念呢真的很重要，因为呢转念是让我们把这个眼前的这个问题是转化成最简单，然后转得圆满尽，而且呢也会让我们没有那么起冲突，然后也会减少发脾气，这一切都是关系到我们自己的逻辑观。那一般上我们有事情不会解决啊，或者是搞到最后都是不圆满呢，其实都是自己的逻辑观错了，就是觉得说都是别人的错，自己都是对的，我执，所以呢才会有不圆满的结果出现。那这个肯定自己呢，就是要好好的在我们生活的逆境、顺境、逆境当中，都要学习，就是感恩，学习转念。转念是一门真的非常好用的这个功夫来的，当我们去这个遇到问题的时候，那也不是说每个人可以懂得转念，那导师也有一直循循善诱的说，就是要下苦功，要对我们的生活负责任，要所面对到的人生课题全部自己要好好的去面对，勇敢的去面对，然后就是去负责去面对，然后补足自己的能量。那再来呢就是因为有太阳，今天所抽到的主题是重生。内容是说到，当能够将诸多主题一一确认，往对的方向靠拢之际，你会强烈的感觉到人生一次又一次的重生，慢慢的自己的勇猛精进之心也就会油然而生。精进不光只是在每一个练习或课程中，而是要在分秒间勉励自己伴随而行，也就是说无论在什么样的环境下、情绪下、境界里，你都是以这一颗课题为重。太阳顺的导师，那这个重生，单单我看到这个主题就已经非常非常有满满的希望了，
那其实这个重生让每个人所领悟到的就是导读导师的书呢，让我更加领悟到的就是说，其实我们当能量不足的时候，真的是很多很多接一连三的不顺利的事情将会发生在我们的身上。那这个导师有在书中告诉我们说，要懂得去在我们每一天每一分每一秒的心我们自己心灵深处去感受，去察觉现在我们到底是自己的心是处于正面还是负面，或者有起烦恼心啊，或者是觉得不对劲啊，就是不舒服呢，那就是能量不足了。那当我们遇到很多很多的课题啊都是我们自己造成的，那其实我们要怎么化解呢？其实在现在那么复杂的红尘当中如果真的单单靠我们自己人生的小聪明，人类之间所认为的小聪明呢，其实是很难化解掉的。所以为什么太阳升的导师一一的在叮咛着就是要搭配我们就是这个超级生命密码里面所教导的简单方法，就是让我们每一个有缘的朋友用上了这个导师所教的方法就是可以让我们很多很多的事情都化解掉，而且是最简单的化解掉所以就是这个要搭配合于天心，要搭配天地的力天地的能力量，这些种种的这个导师已经在《超级生命密码》这本书讲的非常明确了。所以呢这个重生就是告诉每个人说要好好的练习这个步骤一二三，要落实才可以有很多人生的议题，人生的主题都可以与天地共在同在，然后呢就与天地共振才可以去化解掉那非常感恩今天这三张卡牌每个人所抽到的，再次提醒每个人非常棒。那接下来呢，导师呢将会来到槟城，还有这个吉隆坡演讲。这个这次主题是这样生活更富足，这个是非常非常好的这个课程这个是 Q&A 的 question。 所以呢导师，我们人生的所面对到的迷惘的人生景象想不通的，或者是已经是纠缠了很久怎么想也想不通的这个问题呢，我就来这边让太阳升的导师为我们大家解答。那再来呢就是十二月期待已久的因为爱系列之三，幸福美满随之到来十二月十五号还有十六号在槟城 Stairs by 中心，那真的非常期待所以希望大家可以踊跃的参加，与我们大家一起共振。那非常感恩大家时间，我们明天再见。